今天我们一起来看小罗在足球场上为什么永远都是那颗最闪亮的星。这是职业生涯末期，小罗代表米内罗竞技队，赛前双方球员见面，对方队员们都在和小罗表达敬意，最后这位更是双手示意，表达自己对小罗的膜拜。这是球王马拉多纳拥抱着小罗，对小罗表达赞赏。接下来又是交换球衣环节，作为对手对小罗的敬意是对小罗最大的褒奖。这是在世俱杯比赛结束后，对方球员全队包括教练组及工作人员都上来与小罗表达崇拜之情。获得小罗球衣的球员穿上小罗的衣衫，开心的像个孩子一样。赛后看过这场比赛的都知道，这哪里是真正的比赛，这分明是粉丝见面会。这时对方的球员们开始向小罗要纪念物件，头绳、球衣、球鞋，就差内衣内裤没有被要走了。这场面之壮观，特别是这个门将已经无数次亲吻小罗，就差把小罗带回家了。在这场小罗参与的比赛中，一名年轻的小球迷闯入球场内，直朝小罗飞奔而来。小罗很客气也很友好地抱着小球迷，孩子见到偶像已经忍不住泪水了。这名球迷也是直接飞奔到球场，拿着笔直接找小罗要签名，小罗用最快的速度签下名字，满足这位球迷的心愿。这位球迷好不容易冲向了球场，本来是找自己偶像的，可能是太紧张的原因，找了半天也没发现自己的偶像小罗。最后没办法，失望的他怕被保安强行带出，只能走下了球场。但这时奇迹出现了，小罗在得知有球迷找他，喊住了这位球迷。当球迷知道了偶像出现了，开心的像个孩子，小罗满足了球迷与自己见面的心愿。可想而知，小罗这样好的人让球迷们怎能不爱呢？小罗职业生涯末期在墨西哥效力时期，满足生病的小球迷心愿，当小球迷看到自己偶像出现，眼泪早已止不住。小罗之所以被全世界球迷爱戴，是因为他不光球技出色，他面对生活的乐观心态，他对球迷们的爱戴都是很多人不可比拟的。怎么样，这样的小罗你们喜欢吗？